我们在一起两年了，定好今年年底结婚，可现在他告诉我不想结了。他的暴脾气和掌控欲真的把我压得喘不过气，我害怕结婚以后也要过这样的生活。为了这份感情我付出了这么多，现在他说不想结就不结了。我努力地维持这段关系，换来的却是一次又一次的不尊重。我不想我的后半生都要生活在这样的水深火热之中。掌声请出这对情侣，掌声有请。杨先生31岁，来自湖南，有请杨先生，有请。钟女士33岁，来自湖南，来，有请钟女士，有请。欢迎两位哈。想不明白是吧？是的。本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呢？本来是打算今年年底结婚的，他现在突然说不想结婚了。你在小片里说水深火热是吗？是的。讲讲怎么水深怎么火热。以前的呢他脾气还是挺好的，有什么事都可以商量、啊、现在就是说他的脾气是越来越暴躁，3天一小吵，5天一大闹。就前几天下班了之后，就是说把衣服放在了酒店泡着，我当时还跟他说，我说这个衣服我来洗，我会晚一点洗，我想休息一会吧。他也没说什么。后来就是他爸爸回来之后，他爸爸跟我说，这个衣服你今天还要不要洗，他一下子就火气上来，直接冲到我面前。这两件衣服你洗了不就得了吗？你为什么要放那么久了？你还一直坐在那玩手机，然后你现在都住在我家里来了，然后我爸爸妈妈都看了这件事情，这样看得让他们好吗？哎，怎么还没结婚就住人家去了呀？他住在我家呢，是我觉得他没什么钱，工作又不稳定，住在我家你就方便一点吗？所以住在人家家，在人屋檐下，日子好过吗？不是很好过。他现在就是管我的钱嘛，也是管的有点过分，甚至怎么过分呢？就是说我的工资卡都已经交给他了，他要是心情好的时候没什么事，就心情不好，把我就是说身上的钱啊，就是你一些微信里面一些零花钱，就是全部拿走。反过来就我在外面去吃个饭，我还问他给我钱。你的意思就是说你身上电子货币也没有，现金也没有，是不是这意思？差不多就是这样。你要在外面买个盒饭吃，还得他帮你付钱，是这意思吗？对。行吧，你回答一下姑娘刚才那问题吧，为什么不跟人结婚？我就是因为他脾气暴嘛，甚至就是说一点尊严都不给我。有一次就是说我下班之后有点累，回来之后在沙发上我休息一会，他一下子就突然就发脾气了，发脾气在家里砸东西，砸东西他就是还不解气的，干脆就把我的衣服裤子什么鞋子之类的包子全部往楼底下扔，搞得就是父母知道，身边的邻居都知道了，我很难接受。你扔这东西什么意思？他下个班回家就一直个人躺在沙发，拿个手机一直刷，我跟他说话就当我是空气一样，完全可以不理我啊。他为什么就不能来跟我说说话干嘛呢？对，所以这扔衣服的意思是，他在我家你这样不理我啊，你对我又不好啊，你干脆就别坐在我家，你坐在家干嘛呢？你就吃我的穿我的，还坐在我家里，然后我心里觉得那个吗？我怎么就吃你的穿你的吧？我的工资卡在你手上。哎，我问一句啊，按我的理解啊，一般人就搬走了嘛，就觉得是个尊严问题嘛。对，就是一个尊严。那你没搬走吗？搬走了之后就代表去可能就是分手了吧，我也有点舍不得，毕竟也在一起这么。那我真的对他很好的，然后我跟他在一起出去的时候我都不让他花钱的、就是啊、然后我每次他每他有那个有一次的时候，他在外面租房，刚来长沙的时候嘛、啊、就要在外面租个房子嘛，他当时还没搬到我家了嘛，就在外面租了个房子。有时候他有一次说没钱交房租了，我想都不想就给他把房子给交了。所以就是你是他的银行嘛，对吧？你给他花钱，你现在还管理他的钱，你不是他的银行吗？但是我对他那么好啊，他却这样对我啊。哦，所以你的纳闷是，我对你这么好，为什么你不娶我是吧？对啊，就今天他说想不结就不结了，那我家人怎么看我啊？那我父母怎么看我？周围的朋友邻居都知道我们结婚呢，还住在我家里的，还他现在说不结就不结了。你现在等于骑虎难下了是吧？外人认为这是你们家的姑爷了，实际你们还没结婚，是不是这意思？对。行，哎，你到底想不想结嘛？不想结婚。分手。我跟他提过，他就是在我身边的朋友之类的都说我是个什么白眼狼，我吃他的劝他的应他的。难道你不是白眼狼吗？你我怎么就成了白眼狼了？对我蛮好吗？你不，你是白眼狼吗？不是，我说你是，我怎么就是了？我的钱就是吧，我怎么是白眼狼？你就是吧，我就不是，你就是，不是，是，不是？所以我说没用啊，分手就得了吗？大家都说你是，你不是，不就没事了吗？这不就是一个预言吗？所以你为什么不分手呢？就是你给到的理由是
他用道德绑架我，他跟所有人说我是白眼狼，我害怕别人说我，所以我不分手。我理解的对吧？是这意思吧？是。但是你并不害怕别人说呀，你分呢？我来这的目的就是想他，就是如果是脾气能变好，就是变回以前那样子，我还是能够接受。你能改回去吗？还是你的脾气就是这么一个脾气啊？我以前不是这样的，我就是跟他在一起，后来才变成这个样子的。那个时候他也不像这样对我啊，那个时候对我还算可以嘛。因为那个时候我做微商的时候，我家里父母不是一直不同意嘛，然后他就一直在支持我。我当时我还觉得这个人蛮可靠，可经过这么长时间到现在，他怎么对我的？我对他付出了这么多，我两年的感情，我又对他那么好，我这么长的时间，哎、你算过你这两年为他花了多少钱吗？那关当然不是钱的事情，我还很爱他。你爱他什么呢？他应该是现在变成这个样子了吗？啊，你的意思是他变了？他以前是什么样的？以前我们两个在一起的时候嘛，开开心心的，有说有笑嘛。那个时候刚开始的时候，他没有来长沙，就在江苏那边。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呀？就是因为我那个时候创业做微商的，就是我一个合作伙伴把他的那个微信推给了我，然后我就加了嘛，我就当个朋友就处一处嘛。啊。然后处了一段时间，那个时候也没见面。就只是每天只是视频电话聊天，后来聊了段时间之后，就三个月之后嘛，然后他就突然说他要来长沙来玩两天，玩着玩着他就说我不走了，我就在长沙留着发展算了，我就在这就找份工作，就租个房子。后来我也同意了嘛，不是家人反对吗？然后他也支持我，我就跟他在一起了。家人反对你们俩，还是家人反对你当微商啊？家人不同意我做微商。你当时在江苏做什么呀？做物流啊。为什么去湖南啊？就是因为他嘛。我们是认识的时候是2017年嘛，3月3号吧，那个时候，我就是说6月5号我就来了长沙这边，刚好我那边就是工作不是很好，就是说我来这边看一下，觉得他这个人也挺好的，我就在那边发展，后来就是在一起了。所以其实这个女人去是你去湖南工作的一个桥头堡，对吧？没错，敲门砖，过渡石嘛，在这儿还喜欢一点。你看。又有情感的依托在里头，又能够帮我去一个陌生的地方来帮助我，所以你觉得他不错是吧？也不完全吧，他是人也挺好的，各方面都挺好。是人没有，咱们在这儿没有说谁不好啊。你什么时候发现这个女人真的是让你受不了了？就是我搬到她家之后，在外面租房子租得好好的，为什么搬到人家去呢？也就是因为我那个时候工作不是很稳定，搬到她家住有两个目的，第一就是说省。减少的经济压力，第二个包括他父母也同意我搬过去，重点是可以照顾他，两个在一起做得更好一些。你照顾过我吗？我怎么感觉我跟你在一起都是我在付出，你什么都没做一样？我哪一件衣服是你买的？你能够送给我什么东西啊？我钱都在你那里，我怎么买吧？好，来问一下，你男朋友现在一个月挣多少钱啊？他一个月的工资不是很高。哎呀，你就告诉我他一个月挣多少钱嘛，别不是很高吗？没钱。所以你拿的是一张空卡吗？不是，我是今年是重新换了工作，我现在在工地上做事。行，去年你对，去年是零收入嘛？对，差不多。就人家养你嘛？也不是说完全，我多多少少。你没有收入，你靠什么活嘛？怎么可能没收入啊？多了是还是只是少？到底是少还是没收入？少，少到多少？两三千块钱是有的，三千以上，三到五千。没有。有。我都不知道他钱去哪了，我又他工资卡不是在你那儿吗？谁知道他有没有藏私房钱啊？我又不知道他为什么藏着啊。所以你那卡里面是没钱的是吧？嗯。那你还哭什么穷啊？还说人家管得严？你说你挣了3000-4500，他说卡里一分钱都没有，那钱去哪儿了呀？我拿了一叫房租吧，那个时候不是住他们家吗？是后来。哦。是去年以前我是住的房。对，你们俩谁挣的钱多吧？生活里花谁的钱啊？我花我的。花你的吗？明明是花的我的，好吧？怎么会是花的你的呢？你根本就没有多少工资，好吧？我是去年没什么多少工资，那今年有钱了吗？今年还可以。今年一个月能挣多少钱啊？有7000-8000了。这就我没看到你有7000-8000。那我的工资卡上好像我好像没有那么多钱。所以核心并不在这儿嘛，这挣了7000-8000就翘尾巴啦。我不推测谁说的是实话，谁说的是假话，我们也没有这个职责，也没有这个权利，更没有这个义务。但是，通过先生的回答，我们基本可以看出一些问题来。我一开始觉得你还挺委屈的，后来我觉得你还真是……
love the chase and the hunt, and I set the pace when I'm running. I always take what I want, and I always give it 100. Don't need a bank, no, I'm funded. Play the game like it's nothing. I'm always thankful for something. Don't take for granted, stay humble. Now wake up! It's time to look at the enemy. Look in the mirror if he is no friend to me. It's not working out, maybe it's the chemistry. It's time to break up so I can make a better me. Better believe in your mind, cause it's everything. You can mold, shape, find almost anything. All it takes is some time and some clarity to find your identity. It's mind over everything. I'm immortal. When I feel like this, I'm immortal. When I feel like this, I'm immortal.出境的是回他老家嘛，然后在老家的话，那去他老家在上野那边，然后我们就到了晚上嘛，是在酒店里嘛，他突然人就不见了，我打他电话也找不到了，然后发微信也不回，过了很晚的话晚上才回，他居然跟我说他去帮他一个朋友了。那我听了，我当时出去的时候我都跟你打过招呼了，我说我出去办点事，晚一点回来。是回他老家还是出去旅行啊？是回他老家，我跟他一起回他的老家。那为什么没有去家里啊？因为当时嘛，在家里嘛，因为农村嘛，有的那个不方便的，说两个人一个情侣回家嘛，是不能晚上两个人是不能住在一起的。所以我们不去深究这个事儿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这个其实都不重要，谁说的对，谁说的错。我有时候真的我自己理解啊，在情感当中，这个时候有时候并不是那么重要，因为每个人站在各自立场的时候，总能找到对自己有利的说辞，就是。你觉得他可能有点忘恩负义，对，他可能还觉得你以事欺人呢。你觉得他很懒惰，他可能还觉得他很勤奋。没错，你是觉得你一直在照顾他，他觉得可能在情感的付出上他比你还多。对，所以这个事儿是说不清楚的。因此我想到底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变化，就是为什么两个，其实这个舞台上面很多年轻人都说我们一开始相爱的时候都是这样，怎么谈着谈着恋爱就发现不是那个人了，到底是人变了，还是真实的自己更清晰地呈现在对方面前了？我相信你们今天来主要是听老师们的建议的，对吧？对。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